日前，西首相办百年好合爱护河川竞艇活动在小黄山热闹登场。透过市河局及公所的号召下，许多民众都一起响应，共同植树、捡拾垃圾，让环保及爱护河川、保护水资源观念做了最大的推广。那我们是邀请清水溪保护协会哈，总计大概约60人，好，还有我们的与会的民众约40人，总共100人哈，来我们的小黄山哈，一同来试试的办理。我们的竞艇活动以及我们的植树活动。那我们植树的活动呢，我们是种植约60棵的黄花风铃木。好，那希望说呢，不只是好，我们镇长提倡花园城市哈，一直都是在我们的市区。那也希望说，在竹山的小角落哈，我们小黄山风景区这边哈，也可以来做一个绿美化植树的活动。清水溪生态保育协会的成员们也是动员响应活动，希望与公部门将此块他们所认养的空间生态与环境来做更好的维护。那其实每一年举办这个活动，我们的协会伙伴都一定共襄盛举，一定会参加哈。这个活动具得蛮大的意义哈，因为咱这小黄山生态示范区哈，这是阮协会认养地区区域啦哈。那每个月几乎都会有游览车过来我们小黄山，来做一个参访来家参访那当然也要显示出我们这里的环境，还有我们的生态的部分啦那其实这个公部门举办这个活动我们觉得应该是多办几场比较好。先院陈一林也认为这场竞艇活动发起相当有意义，期待能有更多民众响应，一起将环保工作持续落实执行。第四河川局哈，跟咱的竹山镇公所哈，我们来联合来主办一个清水溪的净溪的一个活动哈，由我们清水溪保护协会呢来协办哈。每年呢其实应该都会有类似这样子的活动这个活动的主要的宗旨呢，在于保护河川，还有提倡我们的垃圾不落地。那希望呢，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重视，这个环境保护的问题，以及我们这个所有的水源，水资源，不受污染的问题，尤其是垃圾。请记得，如果我们出外呢，一定要记得把我们的垃圾带回家。那我们在家里呢，也要记得我们要实施，我们的垃圾分类，一定要确实做好，以减少垃圾量的产生。议长何胜峰肯定活动发起的用心，也希望环保理念透过活动的办理能够做最大的推广，让更多人一起来做环保，维护自然生态。记者卢玉凯竹山采访报道。